兄弟们破产了，倒闭了，加起来95块钱怎么订房？Only you， 浪伴我去西极。Only you， 冷洒妖火出没。Only you， 浪保护我。烈火绑紧无法刺我，你本领最大就是 Only you。你放屁！老子排了大队。我给你几岁啊？老板辛苦了，你终于找房子了。老板，他们怎么往出呀？这个是。这个批什么？一起做出来，后来，就是一起做出来吧，一起做上的。发个明天。坏了，傻逼！没有都没冰箱。坏它不坏，你妈今天10几都会坏吗？谁发现？啊，你就老媳妇说吧。你不干活吗？没干了。我到那里干那么多。别几个就有，别全部没钱。我到那里还记不记得？我到那个地方，我洗菜呀，干活呀，怎么没干？我到跑饭怎么没干活呢？还好，他这个钱好的，不用钱。王哥，我说不是咱们是兄弟，我说你干那些鸡巴事，他是你借给我的，你找别的朋友是借给你说你妈你找我朋友嘛，我就在那里搞的，他说过，他们不让你是为，他让我过5天还给他。超哥，这个人叫什么来着？等一下，他要我过5天还给他，我知道。你不改变你的这个坏习惯，跟你说。怎么坏习惯？借钱习惯？就是借钱，你鸡巴手会伸手啊！他老是骗我们了，老子算他10回，他加10回，那个业务还能不能搞好个？1000块还能不能拿来？王哥跟兄弟，王八还有伸手呢。生姜蒜要不要放进去？我肯定他不给我。